如诸子等，就是这意思，一切的众生，五道里头啊的众生，现因游戏来入此宅。那么现因游戏来入此宅，又是什么道理呢？这一切众生在初发心的时候，一定啊就等于出这个火宅了。可是啊，在初发心，他这个还没有得到这个不退转，没有得到这个三不退，位不退，念不退，横不退，没有得到这三不退，他还呢有的时候起这个见贺、见悔和思悔。所以呢，这就譬喻啊先因游戏来入此宅，这是一个意思。还有一个意思是啊，所有的众生啊，在这个礼仪上来讲，本来是清净的，无所谓啊三界呀， 也无所谓火宅，本来本性清净的。但是因为有无明，所以呀、就往起一种的执着，而有啊一种的生死，所以这也叫啊游戏来入此宅啊。知晓啊，什么叫知晓呢？这个知就是幼稚，小就是很小。这是说的什么呢？这是说啊，在修行啊功德没有圆满，这个善功啊没有显现出来，所以就譬喻这个知晓，就是不够德性。前边呢不是说薄福德故吗？这个知晓也就是薄福德故，无知就是愚痴，没有智慧，被这个愚痴的这种悔呀、给缠住了，就是啊见了和思见悔思悔无明悔给缠住了，所以这叫无知。欢愉乐招，在这个地方啊，所以以为还很好玩的，很平安的。可是虽不知啊，可怕的很。长者闻已，这个长者呀，听完了这话之后，惊入火宅。这惊入火宅呢，就是表示啊，佛啊看见这众生太苦了，所以呀就生出一种慈悲心呢，要来呀教化这个众生啊，救度众生啊，通出这个三界火宅。方一救济令告于诸子说众患难，恶鬼毒虫灾火蔓延，众苦次第
盘茶鬼，野干虎狗，雕鹫赤鸮，白足之鼠，鸡可挠鸡，甚可不危，此苦难出，况乎大火。诸子无知，虽闻复悔，犹故乐昭，嬉嬉不已。方以救济。这时候啊，这个佛呀就预备用这个大乘的法门来救济所有的众生，所以叫方医救济，令无少害，使令的一切的众生啊，在这三界火宅不被这个五阴火所烧害，告于诸子。所以呀、啊、就告诉啊这一切的小孩子，说中患难，告诉他什么呢？告诉啊，说这个火宅里头有很多的这种可怕的东西啊，很危险的。这是啊，就是说这个三界无安犹如火宅，这个无顿时无立时啊啊，他们作怪，这个恶鬼毒虫啊，这譬喻啊，这五顿时五力时，灾火蔓延呢、啊、这种的无因的火蔓延到所有的地方去，越着是越旺，越着这个地方越大，所以呀、啊把这个三界都给烧坏了，众苦次第呀、啊，这个一些个苦难呢、啊，有很多很多的苦难啊，次第是啊，依次第而发生这个苦难，相续不绝啊，那么接接连连的，接连不断的，总也烧不完，所以啊，这个火势的蔓延呢、啊，不能停止，毒蛇远伏，这些个毒蛇也有一些个黑色的毒蛇，又有啊这个蝮蛇，这种种的毒物啊，也就是啊说的这个五顿时五力时啊，这种种的这个力时和顿时，记住夜叉，这个夜叉啊九盘茶鬼都是啊说的这个五顿时五力时，这里边呢又有这些毒蛇，又有黑的蛇，又有啊啊这很多的这种怪物，好像啊夜叉，这夜叉鬼啊非常可怕的，九盘茶鬼啊，好像个冬瓜啊这种鬼啊，燕妹鬼，你要是睡着了，他就来给你用法术叫你不能动弹，
啊，这个野干，野干就是啊狐狸之类的，它住在这个树的最高的树上，或者最危险的那个岩洞里头。晚间呢，它三三五五结党成群出来啊，它先做一种的怪声，这种怪声一叫啊，一时间就被其他的野兽都给吓跑了。这野干、狐狗、狐狸，有这个狗和这个狼之类的，雕鸠雌鸟，又有这种啊红嘴的雕鸟，又有这种的鹫鸟，专吃啊不干净东西，嗯，好像那个尸首啊，人的死尸、生虫啦、啊，或者最臭的，他专门欢喜吃那个东西。吃小，有这个猫头鹰这种的不孝的鸟，百足之属，又有这个百足啊这种的虫，手工百足啊这种的这个虫类之属。饥渴脑饥呀、啊，他们因为啊也没有这个正道的吃食啊，也没有这个住道的这个浆，所以叫饥渴啊，脑饥呀 啊又烦恼，他又着急，深渴不畏呀、啊，这是可怕的很呐、啊。此苦难处啊，这个苦难的地方啊，况复大火，有这么多的怪物，又有这么大的火啊，你们快想法子出来咯，诸子无知。可是这一些个诸子就是这一切的众生，无知，没有什么知识，也就是表示没有大乘的根性，没有大乘的这种的机，随缘复悔呀、啊。虽然听这个长者说了很多的危险的事情，讲了很多可怕的事情啊，种种的怪物，种种的妖魔鬼怪呀、啊，说了这么多，可是啊。啊，游顾乐州啊，还是在那儿玩他们的，还是在那个地方，那么认为很好玩的，啊，嘻嘻不已啊，在那个地方啊，那啥蹦蹦跳跳的，在那地方，游戏的，玩的很高兴，也不听他父亲的话。是时长者而作是念，诸子如此，亦我愁恼，今此舍宅，无以可乐，而诸子等单面嬉戏，不受我教，将为火害，即便思维摄诸方便。这个有的读这个单面嬉戏，有的读沉面嬉戏，那么读沉面嬉戏呀、啊、也可以。是时长者，这个时候啊，这个长者就是佛啊，耳作是念，他就啊做这种的思想，想什么呢？他说诸子如此啊，他说这些个小孩子啊，这样的无知识啊，在这就贪玩喽，
一我酬劳啊，这真是增加给我添上了很多的忧愁，很多的烦恼。为什么会给佛添了忧愁烦恼呢？因为佛的愿力就是要度众生，我们度不出众生，所以佛呀就也呀心里觉得不快乐，因此舍宅。他说现在这个火宅呀，这个舍啊，这三界欲界、财界、无财界，这三界的火宅呀无以可乐呀，没有一样的事情啊是可快乐的事情。而诸子等，而这些个小孩子啊，在这个地方就好像喝酒喝醉了似的啊，就贪玩啊，沉湎嬉戏，就是什么也不顾了，迷了啊，什么也都忘了。那么咱们人呢，在这个三界里边呢，被这个无明啊缠绕的，所以啊就把一切都忘了，也忘了发菩提心，也忘了修菩提道，不受我教，这个连佛呀教化他都不肯听了，都不受佛的教诲。所以我们人呢在这个世界上，有的人啊根本就不修道，根本也不信佛啊，好像今天这个果县呢给我讲，他说他的父亲母亲呢到三藩市来旅行啊，很不高兴，很不快乐。为什么不快乐呢？就因为他胳膊上烧燃的香啊，他说这是怎么这样子呢，这真是迷了。你就拿这一点看，本来他燃香是供佛的，这是一种好事啊，哈，他说他为最不高兴了啊，为什么这样子呢？这一定是被药，被吃了一种什么迷药啊，迷的他才自己的也不怕痛了，把自己烧了，他认为是最不好了。那么我就对他讲，我说哈，你以前做最不好的事情他认为是最好了，你现在做最好的事情他认为是最不好了。你说这个世界的人思想好和不好是从什么地方是一个标准呢？啊，这个儿子想要修道，他认为这是最坏的一件事啊，或者你的朋友也是啊，也是这么，你最做好的事情他认为你不好了。第一的是啊，有这种特别的因缘，有这一种啊，好像这个默默中有一种魔鬼呀、啊、他不叫他学佛啊，就是学佛是不好，来破坏。还有这个现在果宁有一种小警戒，这种小警戒是什么警戒呢？我现在告诉你们，他呢有的时候看见什么都会动弹，嗯，不错了，什么都会动弹，这一切都是像那个尘埃似的。今天不讲那个尘嘛，那个尘是摇动，以摇动为意啊，从那个窗户门呢窟窿那个缝子里
太阳光射进来，就看见那个尘呢，动动摊摊，摇摇荡荡的，能看得见。也没有那个太阳光呢，就看不见。那么现在呀，他为什么看见一切东西都会动弹了呢？也就好像那个太阳光照进来一点了，这个智慧的光明啊，将要开，所以才见到一切一切的都是活动的，啊，好像这个甚至于桌子啊、椅子啊、这个房子都会转转的，都是立体的，啊，立体的讲都会动弹，啊。这个看电影叫立体电影，这个看那个电影可以走到你前边了，立体电影。那么他这个呢，也就好像得到那个太阳光啊，所以呀、啊，就看见一切一切都，这个禅呢的境界都动了。你现在懂了没有？啊，这也就是啊，这个佛五眼要开，将要开呀、啊。就有这种的境界，不但有这种的境界，而且还像那什么也看不见了。有一个时候啊，甚至就像瞎了眼睛似的，看不见东西。他在这种啊，这想要开五眼和没开这个时候啊，这也就有一种的特别的作用，好像那个有一种化学字作用了，化学字作用呢啊。生出这种作用，你这个时候如果要是啊一着相了，或者有一个欢喜有一个不欢喜，或者有一个想要啊得到这种的心，或者想要不要这种心，这都容易入魔的。现在这是将要开，是这样的。那么开了之后，这也不是啊，说是就永远呢，可以得的。你还要你往好了做，可以保持得住。如果你要做的不好，还会没有的。这个开了五眼还会闭的，尤其你看东西。不应该看不合理的东西，不应该去管闲事。你要净看不合理的事情，也还会没有。你做错事也还会没有，啊，所以呀、啊，这种境界呢，要自己就是脚踏实地往前去啊，做，不要多管闲事。不要净啊！我看看这个，我看看那个，不可以的。你就是啊，开了五眼，也不应该呀、啊，管其他人的这个事情，不应该看看啊，我邻居他们，我这个、旁边这个邻居干什么呢？我这个邻居干什么呢？啊，那个人干什么？那个人干什么？不要管人闲事，你一管人的闲事啊。这很容易就失掉了，所以往往啊，开眼的人，有的看东西看的以前看得很清楚，以后看的呢不清楚了，甚至于根本就看不见了。这是我遇到的很多的人是这样子，所以呢，这要自己特别小心，啊，就有这种警戒呢，还要最要紧的要有定力。你这个定力要是具足了，就会生出慧力，就会生出智慧来。所以那才是啊，你自己真的，你要生出真正智慧才算了。不受我教，这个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啊，都不受佛的教诲，将为火害啊。将来呀、啊，恐怕都会被这个大火所烧害了。即便思维，所以呀、啊，如来呀、啊、就做了一种思维。思维什么呢？思维要设诸方便，要想法子啊，修这个方便法。
就方便法门。什么叫方便呢？方便就是方便全巧的，这就是啊，用大乘法教化众生不可以了啊，没有法子，就用这个小乘的法来教化众生。所以啊，这个即便思维设诸方便。告诸子等，我有种种珍玩之具，妙宝豪车，羊车、鹿车、大牛之车，今在门外，汝等出来，无为汝等造作此居，随意所乐，可以游戏。这十二句寄送是说的，三转四地法轮，由这个告诸子等，我有种种珍玩之具，妙宝好车，这四句啊，是劝转。羊车、鹿车、大牛之车，今在门外，这是试转。也汝等出来，这一句呢又是一个劝转，吾为汝等造作此居，这个呢是表示佛呀，已经，这个呢是表示佛呀，已经正得呀这个佛果了，随意所乐可以游戏，这是啊表示的正转，这个劝转、试转、正转，这三转四地法轮。这一段文是讲的告诸子等啊，这个佛呀就告诉这所有的这个众生啊，所有这些小孩子，我有种种，说我呀啊，你们现在玩的这么样子好玩呢，我现在比游的东西啊比你们所玩的更好玩啊，你们快来啦，珍玩之具啊，最名贵最好玩的东西啊，我有啊，妙宝好具，什么好玩东西呢，我有这个最好的这个车，这个车呀有的用羊来驾这个车，有的用鹿来驾这个车啊，你看多好啊啊，你们根本以前就没有得到过大牛之车，又有这个大白牛车，今在门外，现在呀正在这个门外边呢，汝等出来呀，你们快一点出来了，不要在那个地方，你们那个没有什么好玩的啊，出来，我这个是最好玩的这个车，吾为汝等啊，我呀为你们这一些个小孩子造作此车呀，造的我给你们做的这个羊车、鹿车、大白牛车呀，做出这么多的车来，随意所乐呀，你们欢喜怎么样就怎么样子，能随心如意，随心如意，你们是最好玩的啦，可以游戏，可以呀、啊，坐到这个车上啊，到什么地方去都可以了啊，
这些个小孩子一听就要跑出来了。朱子闻说入此出车，即使奔京，迟早而出，到于空地，立诸苦难。这个一切的小孩子啊，这一切的众生，小孩子就是众生，以后我讲小孩子就是说的我们这个众生啊。闻说啊，听见了，听见了，这就是个闻会，这表示的闻会这一句。闻的智慧，如此好车，这么好的一个大乘法，这是入此好车，就是这个大乘法是真好的啊，最好玩了，最可以啊游戏啊，因为小孩子就欢喜玩，你要有好东西给他玩呢，他就不哭了啊。即使奔京，这即可呀，就都往外跑。往外跑去要得到这个车，这个奔经啊，这就是表示啊思会和这个修会，思的思想的思，那个思的智慧和这个修行的智慧。这个奔经啊，奔就是奔跑，经就是经争啊，奔经啊就是表示譬如的这个思的智慧和这个修行的智慧，这叫闻思修三会。迟早而出啊，迟早而出啊，就是精进，个人都精进的修行这个闻思修这种的方法，到于空地啊，到达空地，空地就是什么地方呢？就是那个无小位，正得无小位了。正的四果阿罗汉，这叫无小位。离诸苦难呢，就离开这一切的苦难了啊，到达无小位才能啊了生脱死，这个分段的生死是了了，可是变异生死啊还没有了呢。这个道于空地啊，就是离开这一切的苦难，就表示啊证得四果无小位了。长者见子得出火宅，住于四区，作狮子座儿子庆言，我今快乐，此处此等生于甚难，愚小无知而入险宅，作诸毒虫离昧可畏，大火蒙烟四面聚起，而此诸子贪招嬉戏，我已救之，令得脱难。是故诸人，我今快乐。这个长者呀，这个佛见到
所有的小孩子得出火柴，他出离这个三界了，住于四区做狮子座。除了这火宅，就住在这个四区道中，所以啊，释迦牟尼佛就是坐这个狮子之座，而自庆严，就自己呀、庆贺自己，就说了，说我今快乐，我现在非常的快乐了。此诸子等，他说呀，这一切的所有的这个些小孩子，所有的众生等，生育甚难呢、生长他们，养育他们很不容易的，很困难的，愚小无知啊，他们既愚痴而又幼小，所以呀、就没有知识，而入险宅，而到啊，进到这个危险的房子里边，多诸毒虫们，这个房子里啊，很多的这个毒虫，狸魅、蛙可畏，这个狸魅、魍魉啊，这些妖魔鬼怪的，非常可怕，可怕的很。大火猛焰的，又加上啊，又有这个大火，又有这个猛焰，啊，四面聚起，在四面呢都烧起来，烧起来。而此诸子，而这些个小孩子啊，贪着嬉戏啊，他们。贪着这个好玩呢，在这玩的什么都忘了，所以啊非常危险。可是啊，我已救治，我现在啊已经把他们救出来了，令得脱难了，时令这些个小孩子啊都离开这个苦难。是故诸人，所以呀、我因为这个这个所有的人呢比较起来，我是一个最快乐的，我在呀所有的人里边是最快乐的。咱们这个依照这个文字讲啊，也是这样讲法。咱们现在呀再把它详细再讲一下。长者，这个长者就是譬喻佛了，咱们已经听过很多了。这个长者有十种的德行啊，他见子，见着这一切的众生，得出火柴，他呀跑出去。这个三界火宅呢，住于四区。什么叫四区呢？前边已经有过，不过这个呢，就是譬喻的这个四地啊。他现在呢，这些个众生，五道的众生。和这个三狮子五百人，既然出离这个三界火台了，到这个无晓的位置上了，咱们现在呀对这个四地法呀是明明了了，清清楚楚啊，对这苦寂灭道这四地他们是非常的明了了，所以这叫住于四居。
做狮子座。在这个长者呀，以前站在门外边，他没有坐着，现在是坐狮子座了。以前为什么他站在门外边？因为这个所有的众生没得度，所以呀、他就在门外边站着。这表示啊，他有所忧愁，有所呀顾虑，有所畏惧。忧愁的什么？忧愁的一切众生在这火宅里头非常危险。他顾虑的什么？也就是啊，放不下这个众生，想要不度他吧，又舍不得，因为佛是个大慈悲父，一切众生都是佛的儿子，所以他想要不度众生啊，又舍不了这个众生，所以有所顾虑。那么有所畏惧，畏惧什么呢？畏惧这个所有的众生在这个三界里边，如果不救度他们，将来是都会堕落的。咱们现在见着他所有的这些个小孩子都免除这个灾难了，到这个火宅之外了，也没有忧虑了，也没有顾虑，也没有畏惧了，所以现在就坐狮子座。所以他坐在前边所讲方便品里边有这么一句经，经文说什么呢？说今我喜无畏，说现在我呀是最欢喜了，也没有什么可怕的了，就是现在这个坐的意思。又有一个意思，在以前呢没有遇着这个大乘的机，没有遇着这个大乘根性的众生，所以呢脱离的，现在呢是这个教化小乘的众生已经圆满了，已经这个工作已经完了，就将要救度这个大乘众生了，所以呀、佛才坐了，坐狮子座了。
而自庆言。为什么而自庆言呢？因为他呀，得到所应化的这个机缘，也就是啊，得到所应度的这些个众生。那么他所应度的众生已经要得度了，所以他就是而自庆言，非常快乐。所以说我今快乐，我现在呀是特别快乐。为什么特别快乐？就是因为这个大乘的众生啊都成熟了，此诸子等啊，这一些个小孩子生育甚难，咱们人呢生个儿子生个女你把他养大了，是不是也很难呢？这也就比方佛呀教化众生，教化出来呀这一个众生啊是不容易的。不要说佛教化众生不容易，你们现在想一想，俺们现在在这学佛法，我天天给你们讲经，令你们明白佛法，令你们得到这个佛法的滋润，这种的工作你说容易不容易呢？这种的工作也是不容易。最初你们一点佛法也都不明白，现在经过一年，将要够一年的这种的生育啊张扬，对于佛法稍微有点认识，但是认识还是将信将疑，有的时候就生了一种疑惑，有的时候又生了一种信心，你说是不是很难的？那么佛教化众生，怎么说生育甚难呢？怎么叫生呢？因为释迦牟尼佛呀，在这个二万亿佛那个时候，在这个前边不讲有二万亿佛吗？那个时候他就教化众生啊，这个大乘的法，以大乘的法呀来教化众生，所以呀这叫生。这种的小孩子，这种大乘的根性啊，在二万佛二万亿佛那个时候啊已经下了种子了，一定生长出来了，所以这叫生。你看难不难啊？在二万亿佛那时候，就费了极多心血来教化这个众生，
你不要以为啊，讲经说法是很容易的一件事。这个讲经要讲错了，我告诉你们，讲经不可以往错了讲，要讲错了经啊，也会堕地狱的。不是说哦，这随便的，我愿意讲什么就讲什么，啊，随便讲不可以的。讲错了，你这个说法的人要负责任的，要负这个因果的。所以啊，你讲经讲错了，你瞎人天的眼目，啊。什么叫瞎人天的眼目呢？就是你讲的道理不清楚啊，把人误了，误人，就是那个错误的误，把人给耽误了。本来人家啊，想要成佛去，你怎么样子讲经把人讲到地狱去了。把人家讲到地狱去啊，不要紧，但是这个堕地狱这个人呢，也不能饶过你，到阎罗王那儿，嗯，阎罗王问你怎么到这儿来干什么？你为什么到这儿来了？啊，他说我听经啊，听的，叫我不必修行，啊，就可以吃迷魂药啊。就可以了，就可以得到空理了。所以呀、啊，我也就不修行了。到现在我才知道是错了。那么我这个错是他叫我错的，所以你要把他也捉了，也到地狱了。阎罗王一听这个人的空诉，啊，这个空告很有理由的，所以把这个讲经的也抓去了。捐到地狱里，所以啊，你说难不难？啊，这很难的。可是啊，在二万佛一佛以前，那个时候，释迦牟尼佛就以大乘的佛法来教化这一些个众生。那么这样长远的时间中间呢，也就有啊少数那么成熟了，所以这叫狱，这叫狱，但有少数的成熟了，所以这叫狱。你说这费了多少的时间，经过多长的这个时间，才教化出来呀、啊、这么一些个众生、啊、这个时间太久了。在这个长远的时间呢，释迦牟尼佛费了几多精神啊，受了几多辛苦，才能啊栽培出来这个大乘的种子，大乘的根性，大乘的啊机缘，费了很多辛苦，这是很不容易的，就好像啊种一棵树似的，用水来浇它，用土来培养它，又要上肥料，一棵树赏却要费这么多的功夫，回头你种一棵花啊，也要用很多的功去栽培灌溉啊，好像今天所讲的这个中国话啊，
红莲花栽满池塘里。你知道啊，栽满池塘里这么多的红莲花要费多少功啊。所以佛呀教化这个众生出来离苦得乐，你知道他要费了多少功啊。所以说甚难啊，生育甚难，愚小无知。什么叫愚小呢？愚就是愚痴，小就是很幼稚的。这是也有个比方，比方什么呢？就比方啊，这个善根微要，善根呢还没有深，这根呢没有栽培得很深，还很浅，善根没有什么善根，善根呢很微薄的，也就是那个薄德少福，没有多大的德行，所以这叫愚小。咱们又叫无知呢，这无知啊就是啊被这个妄毁所缚，妄啊就是虚妄的那个妄，毁啊就是疑毁的毁，妄毁这种啊不正确的迷毁所遮盖的，福福就是遮盖的，因为啊有这种啊虚妄的迷毁呀、啊、来遮盖的自信，所以叫无知啊，没有知识。因为没有智慧，所以呀、啊就生出这个五浊来。